今年的春天这是来劲了，又下上雪了，这连续好几天了，总下雪。一冬天也没下啥雪，今年冬春天这家伙这雪下来劲了，现在雪边下边化，都化成水了。然后我那牛圈里边不知道粘成啥样了，咱们去看看去啊，开始把牛该喂上了。哎呀，看这牛圈，这牛圈稀弄稀弄的呀。得亏底下是硬底儿，还行，它没揣过下去，没揣下去，还没旋。要不是硬底的话，就旋下去了都。现在牛都回来了，把牛放进来，把牛赶紧放进来，放进来喂上草料。哎呦，走了，哎呀，哎呀。现在给牛喂上的啊，先喂点精料，这下雨天让他们吃点好吃的。哟，挂反了。全都喂上牛了，牛都给喂上了，添上草料了也。添上草料让他们吃吧。咱们一会儿把那些几个小崽儿都给他赶到圈里边吃去，上那圈里边。小崽儿给他圈里边单独喂。这下着雪在外边。